超大酵母蟹，看，终于安排一只超大酵母蟹了。这只一斤左右吧，看看怎么样？哇！哎，滋滋肥，去掉两边蟹腮。太大了，一口掉下去。抠个巨大的大蟹盖，这个蟹心，蟹心就是太寒不要吃。哎，蟹味，哦，蟹味，大蟹黄，我一看，哇，不行。满满的大花，嗯。